河南省气象台2025年7月8号11点继续发布强对流蓝色预警，预计7月8号11点到9号8点，安阳西部、新乡西部、焦作北部、济源北部、三门峡、洛阳西部和南部、许昌南部、平顶山南部、漯河、南阳、驻马店西部、信阳西部部分县市区将有20到50毫米的短时强降水，个别站点60到80毫米，8到9级的雷暴大风，个别站点10到12级，局地还有冰雹。请密切关注属地气象部门发布的最新预报信息和气象灾害预警信号，做好防范应对工作。